家好，今天一起去看深圳龙华有轨电车。视频由 iPhone 12 Pro Max 拍摄。话不多说，一起来感受一下深圳唯一的有轨电车。深圳地铁4号延长线开通至观澜以后，有轨电车坐的人更少了。有轨电车速度不快，适合城市观光。深圳这座交通发达的城市，这种有轨电车存在貌似有点浪费，毕竟没有起到缓解交通压力的作用，反而给城市添加拥堵。深圳有轨电车从建设初期就一直没有被看好，所以深圳后来也没有再规划建设有轨电车线路。龙华的有轨电车成了深圳唯一线路，也是深圳城市街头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交通发达的深圳，你们认为还有必要再建有轨电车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评论。喜欢的朋友千万别忘记点赞、转发、评论哦！关注小编带来游遍深圳大街小巷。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此，朋友们再见。